柳龙亭别来无恙。银花，晓看天色，暮看云，行也思卿，暮也思卿。大年之夜，本以为就此与君长别，幸得游僧慈悲，召回一缕残灵。龙亭，这样我们才得以再相见。当年若不是我无能，也不至于让你失了礼。我知道你一直在替我寻找重生的法子，那你接近白庆瑶和我想得到的目的是一致的。女娲的后人能够蓄养元神，只有她才能救我。我们很快就能在一起了。可这样一来，他必死无疑。你下不了手。我愿用我之性命换你活着。龙亭，你放心，我很快就会抓到他的，到时我们就能够长相厮守。静瑶。